不能比我多，好不好？够了，我还是他的老师，所以他一点点这样。好，那我们就关灯，然后让我们潘老师跟大家分享，谢谢。谢谢刘老师。我首先要先跟大家感谢大家能留下来，然后参与公共事，而且其实以往经验就是说中午吃便当跑掉了。好，真的，接下来要跟大家分享这个，我是在华盛顿大学念景观建造硕士。那我们西雅图的那个华盛顿大学在西雅图，西雅图的那个绿色因为它是一个绿都，它绿色公共建设做得非常好，而且从以前到现在，不是第一名就是第二名，好，所以一直都是西雅图跟波特兰跟温哥华这三个在角逐，所以那个第1、2、3名啊，所以我就开始讲啊，说要跟大家讲什么叫绿色公共建设。好，首先呢，我们住在地球上，然后这个是我们台湾在这个地方啊，整个一个地球，我们只有一颗地球，可是我们存在地球上，是我们认为好像现在就只有人类。这个呢，这张图呢是全部地球的历史从以前到现在，地球出现在46亿年前，然后现在呢46亿在这边跑。然后我们现在是我们现在点在这里啊，然后 humans 就是人类，人类出现多久？可是跟其他的物种、跟其他的那个世纪比起来，看就是根本看不太到。我们放大一点看，才这样子而已。可是我们在做的变化、改变的地球、改变的地形，却是过去所有的动物都做不到的事情。你看我们在做什么事？我们在每天不断的在制造这些废气，这些不只是废气，更是我们用电的时候，在发电的时候所产生的一些废料，还有所有的东西都在造成这个环境在暖化中。那这么样的严重的事情，现在的已经慢慢的在反扑回来。所谓反扑是什么样的？就是我们自己造成的结果，那其实不是反扑，是我们自己所造成的结果。比如说这张图呢是这个温度图，红色的就是比较深的红色是最热的那个部分，你看到啊。所以其实你看我们这个有都市的部分，是那个颜色最深，那代表那个温度最高。所以有都市的部分比自然比较多绿地的部分还要热。那这个叫做都市热岛效应。都市热岛效应在全世界每个地方都在发生，尤其是在都市化特别严重的地方，好像台北就是在非常严重的地方。所以非常热。那我们所居住的城市现在在台北，那你可以看到从上空看下来，看到那个绿地面积，它是很明显的，就是非常非常少。然后我们所居住每天在来回上下班的地方，这些路线，所有几乎都是灰色的，都是铺好的一些水泥都是人造的。那这些的，我们来比较一下看，这个光是这样的空照图面积跟我在念书的地方，这个美国西雅图的地方，就可以看出我们的城市里面有多少绿，然后这些绿又在哪里？你看到的这些绿块，可是其实都是在河堤之外，那很可惜都在河堤之外，或者是在那种开发不到的地方，所以比较难去。可是呢，在西雅图的它的建物呢，它建物之间呢有非常多的人，而且他们人很重视树。当你邻居要砍一棵树的时候，隔壁邻居真的会发疯，然后他会去想说你干嘛砍树，然后他还去政府检举你这样子，所以那个是一种气氛啊。我们的台湾的地景每天大家都很西雅图的地景你看那个树是在建筑物之间所以很重视这个。那重视这个很多好处，就是在这个市民其实一直在享受的这些好处。刚刚讲的是，就针对绿色面积来讲，就针对减低热岛或者说就是把这些废气过滤掉的一些方法比如说这个树是最基本的，树跟绿地面积。那现在来讲那个河川，我们台北的河川，刚刚张老师说，河川是都市之母，河川是人类文明之母，他刚刚就有讲。那你看我们的都市之母对我们是怎么样来对待的？我们的淡水河是现在是这样子，然后我们是怎么样去对待它？我们是用一个很大的河堤把河流挡在外面，然后怕河流来侵犯我们。然后我们很不幸的是，很多人每天上下班的那些地方都没有办法
你就觉得说这个东西挡住了一切，所以你没有办法感觉到这边的绿地的那种感觉，所以这个绿是有点好像在防自然，结果反而变成一个很合理。然后可是呢，我们却把我们不要的东西就丢进河里面，我们不要的废水，我们不要的一些东西，有没有处理过？不晓得，但是就把它丢进去，所以我们的河川只能受水垢。那这张图是日本的那个教育机构画的，他就在跟小朋友讲说我们的水怎么处理。你看，说水这样子下雨下来，降水下来，然后到这边的，那农业用水怎么样做，然后这边会有一个处理厂、净水厂，然后外面那个生活用水，你会进到那个什么那个污水处理厂之后才出去。照理说要这样。那台北状况怎么样？你看到多少？这个有 T 的部分，有没有 T 才是净水厂？1、2、3，而且这3个里面只有巴黎污水净水厂在做最大的事情，以其他的讲，其实做的事情比较少。那你想想，我们有多少家里废水？我们有多少人？台北是台湾的首都，可是我们只有巴黎污水净水厂在做这个事，而且巴黎污水净水厂无法处理雨天的降水，雨天的那些污水，为什么？因为那个量太大了，它处理的是晴天的节流，所以也就是说，你下大雨的时候，一定会它会超载，所以会溢流出去，它一定就是放到海里面，就是基本上下雨的时候，我们没有任何一个净水厂在处理污水，也就是说下雨的时候，其实东西直接排进去。那西雅图其实你说全世界的人类，其实发展比较好。其实都在关注这个议题。那尤其西雅图，他们这个城市是在水围绕的一个城市，所以它所有的路面，它是有山丘哈，所有的路面的那个雨水下来的时候，全部都是也是一样，他们会想办法说，是不是可以减低那个污水处理厂，或者说怎么的负荷，或者说有没有办法先处理过后才排出去，所以就开始想，很久以前就一直在想以前很多的方法。那一个指标的一个象征就是鲑鱼，去西雅图每个人都跟你说，我们是鲑鱼城市，然后明信片嘛那个都有鲑鱼，派克市场里面有鲑鱼，世界第一家星巴克派克市场里面都鲑鱼。那鲑鱼为什么是象征？因为鲑鱼如果回游，每年回游来的时候，回游量多，代表它处理雨水处理得好，因为鲑鱼只在干净的地方生存。那所以处理的方式有很多种先简单翻译一下。刚刚有几个主题要透水铺面所以绿色公共建设里面，透水铺面当然是一种，然后雨水花园人工湿地，还有渗透沟渠跟雨水收成跟一些一些自流或者是蓄流的方法那这些是尽量是用自然的方式来处理这些雨水。那生态沟渠我简单只挑2个讲那生态沟渠也是比较介于2个字。生态沟渠就是雨水比如说是停车场，然后你停在这边，那地上雨水会夹带一些油污因为那个车停下来之后可能会漏一些油有一些啦，有些不会。那下来之后，这里面有些灰尘什么油就进来，然后被这个生态沟渠这个地方的慢慢的这些植物你要选对植物选对植物去净化一些，然后这个水呢停在这边也不会超过一定的时间，因为它会渗下去。超过一定时间就代表会失败的，所以绝对不可以让它长蚊子。下面也有这个渗透下去之后也有这个多余的这个，就是一个像一个沟廊人工湿地比较大面积的方式去处理储水那同时也提供了动物的栖地。然后另外一个最热门的是，不是最热门，最简单能够自己做的是雨水花园。在西雅图不是每个人，但是很多大概过1半的人都会询问说，这个我们家自己要做雨水花园怎么做所以我们大学就会提供那些什么方法，或者是政府会提供那个手册这样，告诉他怎么做，所以很简单，自己都可以做。那简单来跟大家讲一下这个概念就我们平常在下雨的时候，那个水流进这个沟里面，它这个沟其实大部分就是，如果下雨，台北来讲就是进到河川排水沟里面那地上有一些烟蒂或者是说油污什么，就直接进去。那
雨水花园就是这样，你让那个沟不要进到，让水不要进到沟，进到我们这个雨水花园里面。它可以是很漂亮的，可以是很多种不同的植栽搭配起来的。只要你选对植栽，你自己去做设计，把它长起来的时候就很漂亮。那做法就是说，比如说收集屋顶的水，然后有什么方法呢？就比如说你收集的时候用一个管子去导过来，进到雨水花园，然后进到雨水花园的那个里剖面就是你挖个洞之后，你去它那个土质是要可以渗水的你就选那个土选好的土，然后选好的植栽，然后所以雨下来的时候，它那个水就会渗下去，然后就会就住地下水。然后同时你也要去测试你原来的土的渗透率怎么样，所以它这个直接做测试，要先去挖个洞，倒一桶水，看看我家的那个是不是渗水率是可以做的那就发现说是可以做的就是一定时间内它会渗下去所以这个很重要，因为不能让雨水花园积水积水它会变池塘，池塘里面又不能养鱼的话，就会长结节结节就会有蚊子所以这是很大的问题，所以渗水率很重要就开始实做。实做的时候，社区所有人都可以来帮忙实做很简单可以做，所以很多可以参与，然后你可以做一点自己的美化，可以是有一点创意的，做一些创意这样子。你看也是其他的这样做配一些这样子的东西，可以走过去看，或是鸟什么，他们可以在这个地方很开心这样。那这个东西到底有没有效？这个另外一个杂志做了一个大学做了一个研究他们去看那个西雅图那个下雨的时候那个排水沟排出来的东西是什么？就潜水去看然后你看到是一团这个那个就是下雨的时候，其实下雨的时候就有点污浊这样子所以其实他们会有立一些牌子说下雨的时候拜托不要去游泳。其实很多城市都有，那个旧金山也是有，会这样，就这样。那夹带的是什么？是车上的一些废气染到那个气，其实是会就聚集在那个地面上，然后雨水下来的时候，那些碳什么的，油啦，就会随着这些东西进来，然后所以这一组人就去测试，他是怎么测试的？他说我们来做个模型就是这几罐的模型，看这是有模拟雨水花园的土跟植物的一组然后他们去收集地上那些模拟那个公车的那些废水，不是公车就道路上那些挤到的那些废水然后把4只鲑鱼放进去，放进两个组，一个是有雨水花园的那组另外一个是没有雨水花园的那组结果过4天之后发现那个没有雨水花园那组就死掉了，鱼就死掉了就是只是路面的水路面的一些废水就有雨水花园那组鱼活着这当然是从比较简单的观点来看，他们还做了一些比较深的所以简单来讲，这东西有没有用？它有一定的效果。然后这个 C Street 这个街道边缘替代方案就是当时雨水花园的一种做成当时的第一次2001年这么早之前就开始做第一条，就大家看到好羡慕就一直做就跟着他们学，就是里面长的样子。你看这个一点都没有那种像雨水花园，我的意思说没有像初期那种完全不会积水，它就是长这样，可是它会吸收雨水你看这个路型跟别的街没有改造的，这是比较直的这是有关的。为什么？因为他们发现说你直的会鼓励车加速所以弯的会让它比较慢，去享受那个地景，享受他们的那个邻居做出来的创意而且对小孩比较安全然后这个东西他们是他们的设计图你看每组设计图里面它有讲你做这个东西要 with flood control structure， 就是有这个溢流孔，你看它这个溢流孔就是水淹到某个高度时，它又进去这个管子淹到某个高度就是这个管子，所以不会满出来。不用担心会满足，一定要做到这个另外一个案例是那个儿童游戏场你看他们用这个盆子来收集雨水，然后来处理雨水用植栽处理雨水。甚至购物中心的停车场也开始在做。你看停车场然后就原本都是这样过去他就把它这样子弄一道出来，让水进去，里面做一种过滤。
然后邻居里面的那个巴拉社区也是很有名。那另外一种就是人工湿地了这个也是很有名，Henderson Park 以前是什么呢？是军用跑道，这一块以前是军用跑道。那政府说，现在没有这个需求，我们是来弄一个让大家可以让动物跟人都可以同时享受，就把它变成棒球场足球场然后这棒球场是永续的棒球场，为什么呢？它底部是空的，它可以上升这个积水盆，那个雪下去之后从这边挤过来之后到这个池沉淀之后慢慢过来，然后这边提供一些这种小池子，他们是觉得说湿地有大有小，有小的就可以有些鸭子可以在那个梗之间生活，然后沉淀的时候就最后就是排进那个华盛顿湖那提供的是什么？你看这样的小池子之间的一些空间然后植物去长，然后一些颜色的变化中间也提供人可以去跑步、可以去拍照的地方，然后提供那些也不会让动物说好像被吓到，因为都有这些植栽设计，让动物觉得安全，就是我们人在走的时候，就是影响比较小一点，直接去打，然后废料再利用，这样，以前是那个机场，对不对？以前机场，所以这边留了一个像机场以前机场跑道的位置，这样一个象征这是它设计的一部分，然后配上一些植栽设计，很漂亮，现在非常受欢迎。鸟也很喜欢，鸟超级喜欢，很多鸟，很多动物。所以我要讲说，讲到动物不管哪一国人，不管台湾人、美国人，其实大家爱喜动物。那可是，你有发现，其实，在都市中看这些小动物、看这些自然的时候，那是一种对心灵的一种享受，那是一种疗愈。都市生态何尝不是生活美学？那罗斯福路有没有机会？兼具美学又帮助环境，就是过滤雨水，有没有可能做这样的东西？我想留给工作坊的各位，去好好想一想。谢谢大家。谢谢潘老师留给我们想2个小时，待会就要做出来。